本高力士叩见吾皇万岁万万岁。平身，谢万岁。力士，是在朕在妩媚的时候，是哪个月本在此奏乐？启奏皇上，寝宫内外除了值日内侍之外，无人奏乐。朕是做了一个梦，一个美梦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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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妙极了，哈哈，真是妙极了，妙极了。启禀皇上，中书令张九龄求见。传。遵旨。皇上有旨，宣中书令张九龄觐见。臣张九龄叩见吾皇万岁万万岁。平身，谢万岁。有何奏报？启禀皇上，关于寿王侧妃之事。哦，可有何事人选？臣已选得故蜀州司户杨玄言之女杨玉环。此女品貌啊，杨玉环励志天生，德容兼备，匹配寿王，堪称上上之选。既然如此，就照卿家意思去办吧。臣遵旨。臣已派人会得杨玉环画像一幅，臣请皇上过目。搁里边，搁那儿。臣告退。谢吾皇万岁万万岁。美，真是太美了。哎，难道世上真会有这么美艳的女子？皇上，皇亲贵族不比寻常百姓人家来的自由。
娘，我好怕。哟，好一派清高的论调啊，把王府比喻成铜墙铁壁的牢笼，这话要是传到寿王府，哎呀，事关重大，你不要乱说话。让他说吧，我不怕。大不了一死，总比嫁到寿王府当个活死人强得多。活人也好，死人也罢，只怕由不得你哦。这是我的终身大事，我不能任人摆布。好啦好啦，别哭啦，把一桩大好的喜事都给哭跑了。看着吧，寿王府来迎亲的时候，我就一头扎死在这里。小姐，你千万不要做出这种傻事来。去啊，去死啊。哎，我求求你，你少说两句吧。喂，一怀呢？夫人，哎，一怀，你怎么了？哭什么啊？啊？乖，你叔在前面等着你呢，快随我来啊！哎，奶妈，劝劝他呀。哦，是。小姐，不要难过，我们到前厅去。老爷在等着我们，走，来，听奶娘的话，听奶娘，跟奶娘去。啊，给我慢点，啊，谢谢，全家都喜气洋洋，你为什么要哭哭啼啼？是何道理？说。小姐，老爷在问话。有什么心思你就快说吧，啊！玉环感谢叔叔婶婶养育之恩，玉环喜欢自由自在、无拘无束的生活。玉环讨厌王府里的那些繁文缛节。离开胡言。昭宁册与今供在中堂，皇恩浩荡，荣宠有加，这是一件光耀门楣的喜事。你叔叔，我住口！嫁也得嫁，不嫁也得嫁。高高兴兴的嫁到寿王府，把事情闹大了，会连累老爷夫人的。诏命册上写的是我父亲蜀州司户杨玄燕，不是我叔叔的名字，论罪也轮不到他。仕途总会受到影响的。我走了之后，你有什么打算？你走了之后，我是说到寿王府。啊，我回乡下去，我年纪大了，事情也做不动，只好回去了。这些你收着吧。不，小姐，这么贵重的东西，我嫁进寿王府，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，这些算得了什么？啊，对，老爷夫人地下有知，也会含笑九泉的。奶娘，你从小把我养大，
不知怎么样报答你。小姐，快别说这种话。我这一走，不知何年何月再见。小姐，只要你过得好，我就放心了。婚事，侄女福薄，爱难从命。若皇上降旨论罪，侄女自当亲赴长安，接受王法制裁。侄女今不告而别，实属不孝，恳请叔父大人宽谅。叔父与婶娘多年养育之恩，今生若不能报答，来世定当结草衔环。拜见杨大人。总管免礼。启禀大人，小人奉寿王之命带来礼官为杨姑娘讲习礼法，请杨姑娘接礼。玉环不在了，那小人在此恭候杨姑娘返府。不用等了，他已经跑了。跑了？说我错，只能说会连累叔叔婶婶。可是我实在不愿意嫁过去。跑不掉了吧？拿下。是是。不宜久留，快走。叫玉环，你呢？韩玉。韩玉，哦，
谢谢你。你有什么打算呢？我跟着你呀。我要去长安城。嗯，好，我从来没去过，听说长安城好好玩的。你总不忍心把我留在这荒郊野地呀、啊，好嘛，来嘛。寿王府的王妃，她哪一点不满意？人家求都求不到呢。老爷，老爷，启禀老爷，是找到玉环小姐了。是寿王府的人来了。太监大人，可有消息？毫无踪迹，不过寿王府已经派出人马。全力搜寻。哎呦，这一件喜事闹成了灾祸，这可怎么得了？这还真是。要是圣上知道此事，我的脑袋就保不住。臣叩见皇上。平身。谢皇上。深夜觐见，有何要事？启奏皇上。是为了前次皇上为寿王选妃之事，听说出了问题啊。哦，朕不是已经下了诏书了吗？是，听说那个杨玉环在知道自己被选中之后就逃走了。有这种事？是。天下竟然有这等女子，哈哈哈哈哈！启奏皇上，道长罗公远复职，快宣，快宣，遵旨。这真是件奇事。贫道罗公远叩见吾王万岁万万岁。平身。谢皇上。我是皇上。今夜宣贫道有何差遣？朕来问你，这梦境跟真正的人生到底有何关系？难道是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梦？哦，启禀皇上，梦是一种征兆，其中隐藏了凶吉祸福。但不知皇上所问之梦详情如何？如果朕梦到了一个八尺之躯彪形大汉，这是个什么征候？如果梦中有彪形大汉出现，则主大唐江山有强人辅佐。要是朕在梦中梦到了一个尖嘴猴腮、小头锐面之人，那朕又怎么解释？皇上。此辈中人多为心术不正，皇上以后行事要多加小心，以防小人作奸犯科。那朕再来问你，如果是说在朕的梦中有一仙子翩翩起舞，那这又怎么解释？心术仙子翩翩起舞，
错。或许这人世间有玉女子，能得皇上之心中。此话当真？哎，贫道不敢欺君。那你能不能算出来，这女子现在何处？待贫道算来。如何？这到底如何？皇上，恕贫道无能，晦气。瞧，钱哪来的？你可不能做傻事哦。什么傻事？这是我赚回来的。多好玩！我从来没有想过，原来跳舞还可以赚钱的呢。你舞跳得很好。嗯，我从小就很喜欢跳舞，以前家里给我请了一个专门教跳舞的老师。后来我叔叔认为我应该学音律，所以我歌舞都学了。比起我来，你是幸福的。玉环，也许你该考虑回家去。不，我才不回去呢。我不喜欢侯门深似海的生活，我这样自由自在无拘无束的，不是很好吗？韩玉，你是不是嫌我麻烦、碍事？你有心事，告诉我。傻玉环，你以为什么事情都像你想象中的这么简单？说帮忙就帮得上忙。再说我的事，除了我自己以外，没有人能帮得上我的忙。你可以告诉我，起码我可以帮你出个主意啊。我的事也许是要付出生命才能完成的。也许你会觉得我的想法天真，其实死并不可怕。哦，我是认为你的想法太天真。草长一秋，人生一世，每个人一生当中一定有他要做的事情，只要自己认为值得就去做。祝你成功。好了，我们不谈这些，我还有事情要出去。这么晚你还去哪儿啊？你不是说做自己认为应该做的事吗？
紧急军情，要面授圣上。在此稍后，我进去请示一下。看着。啊！哈！啊！公公，幽州来使安禄山在兴庆宫内说有紧急军情要面奏圣上。反了，这反了！小小那个边城小将要见圣上，哼，岂有此理！安禄山，放肆！安禄山岂是你直呼来横呼去的？阁下不必对我吹胡子瞪眼，咱家在宫里官看得多了。哼，难怪你这般趾高气扬、啊。阁下要敬皇上的话，我想办不到。你有军情要报，请向兵部办理。走，慢点。西南王屈烈被我生擒而回，我奉幽州节度使张守贵张大人之命，急需面奏圣上裁除病魔。这屈烈的生死关系着边防的安危，你这内宫小小的太监，你有几个脑袋承担？快说，圣上现在何处？教场。启禀将军，圣驾已到。皇上听教。
幽州来使安禄山，奉节度使张守圭张大人之命，继续面授圣上，裁夺契丹王屈烈之生死，这关系着边关的安危。圣上正在交任，你贸然来见，触犯天理，立刻辞退。事态紧急，非比寻常，你得尚在此讲究这些繁儒礼节，倘若误了大事，你可担待得起。好，你在此等候，待我进去禀报丞相李大人。你看看，是。好、啊，有这等事。李亲家，何事惊慌？启禀皇上，幽州来使禀报军情，楚范廷已冒闯调查。是张守圭派来的。传，臣安禄山叩见武王万岁，万万岁。平身。启禀皇上，幽州兵马在东山一隅大败契丹，臣申请契丹王屈烈奉张大人之命面奏武皇，以定屈烈之生死。启禀皇上，契丹人生性残暴，曾杀死东华公主，不服于朝廷，屈烈理当问斩。安禄山，你说呢？边防战事今年因杀屈烈已问三军，你回去告诉张守圭，就这么办。孙子，慢着。启禀皇上，安禄山虽杀敌有功，但是不遵法纪，藐视朝廷礼仪，理当问罪。这臣以边防军情为要务，祈求圣上开恩。李亲家，按理当如何处置？轻则罢官，重则从军。启禀皇上，安禄山常年镇守边关，不是朝中礼仪，情有可原。身为朝廷命官，岂可不知礼仪？安禄山能生擒契丹王，足见其才智武功过人。这样啊，宫里不是新来了两个大力士吗？让他与力士一聘，以胜负定其功过。Thank you.
安禄山，你要是能把野气收一收，会是一位很好的将才。谢皇上夸奖。那次赐安禄山白马一匹。遵旨。谢皇上，五皇万岁，万万岁。好。该出来了吧？他正在后面换武衣，军爷们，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、啊，快点、啊，快点、啊，快点、啊，多久、啊？不要再耽搁了，快出来，快出来吧！哎，去去去！你这是干什么？只有你一个人。我杨玉环呢？我为什么要告诉你？告诉我，我们一路追踪到此，知道了他住在哪。说，人呢？不知道。大胆，不交出人本，就是窝藏清犯，拿下！Thank you.
是寿王府的人，奉命前来捉拿人犯，请各位多多包涵。掌柜的，他们打断我们酒兴，把他们给我轰出去！哼，简直不把我们救回去的人放在眼里，寿王府怎么可以随意杀人？给我打！不要打！各位禁卫军的爷们，我们是奉王爷之命前来的，给我打！应该很快就有消息了。但愿如此。玉环虽然利落机灵，可是毕竟是个柔弱女子，我真替她担心。韩姑娘，这个寿王府的人为什么要追捕她？我也不太清楚，好像是为了逃婚。看你穿的这身打扮，该不是想参加我们百戏团吧？哎，我们百戏团啊，可都是经过精挑细选，要献给皇帝看的。我不是，我是被人追到这里来的。哎，你该不是犯了法吧？我没有。哦，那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姓杨，小名玉环。你真的没有做坏事？没有，没有。禁卫军还帮我挡着他们呢。禁卫军为什么要帮你？因为他们欣赏我跳的舞蹈。什么？你会跳舞啊？从小就练的。好，那你来试试看。